这个视频正在热播的综艺节目《创造101》最新一期的排名来了，快来看看你Pick的小姐姐本期排名有变化吗？孟美岐第一，杨超越第二，胡轩怡第三，易安第四，子年第五，李子婷第六，杨云晴第七，段奥娟第八，傅菁第九，强东岳第十，高秋子第十一。 而自筹为第十指的王菊生道第三十六名，其中杨超越排名第二，在网上引起热议，不少网友纷纷为杨超越加油打气，村花厉害了，村民威武霸气。杨超越加油，起点低不要紧，就是喜欢你，慢慢来。喜欢杨超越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，村花其实是个高度近视，因为度数太高，做了很多事不能不戴眼镜，但舞台和练习时大动作较多。 而且为了美观起见，杨超越只能选择隐形眼镜。经常熬夜排练导致双眼通红，她的努力是大家都看在眼里的。粉丝网友一度表示心疼难过，希望喜欢的小花花能好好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京东618，点燃你的热爱。